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水鱼乐园。好久没拼我的世界积木啦，这一期又带来一套8合1的迷你场景。咱们先来过目一下这8款场景的内容。每一盒的场景中都有一位人仔，咱们就不说了，只说场景中的建筑：风车、喷泉。第3盒的场景像是用原石挖出的一个走廊。第4盒长椅。第5盒一棵树。第6盒农田。第7盒秋千。第8盒像是一个自制的跑酷跑道。好，那这期我们就先从第1个场景开始拼啦，风车场景。一包组件一张拼装说明，一共9步。右边这部分是8合1的组装示意图。先组装绿色头发的人仔，人仔的手臂，人仔的头部，人仔完成。接着拼场景：一块草地底板，一块玻璃，4根木栅栏。撑起风车的木头，蓝色透明型件，好，风车场景组装完毕。风车与人仔。好了，小朋友们，今天这一期我的世界积木拼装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喜欢雪鱼乐园记得点个关注。想参与每月粉丝玩具抽奖活动，可以用微信搜索雪鱼乐园的公众号，关注我们就可以了。下期再见，拜拜。